大家好，欢迎回来。今天我们继续讨论学习舞蹈蓝色天梦。今天我们开始讨论舞蹈的最后一部分，也就是高潮部分。通常一个舞蹈的高潮部分呢是最好看的，同时呢跳舞的时候呢这一部分呢也是难度最大的，所以这一部分也折腾了我好长时间，我才把它给搞清楚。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一部分的内容，希望大家可以不走那么多弯路了。那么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一部分的第一句，一共有4句，这一部分一共有4句的动作，那么每一句都是有它的特点和它的难度。那么今天分享第一句就已经让我的脑袋烧了好长时间。我们先看第一句，它是这样的。爱听早要讲他的情歌，就像是风弹奏爱的心。好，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句动作脚底下到底是怎么倒腾出来的，还有一个就是说这一句动作对我们锻炼身体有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好处，特别值得去做。那么这2个心得与大家分享。首先看这个动作是怎么做出来的。这个动作特别的绕，其实它绕的原因呢是一个是它跑得特别远，还有一个就是它的方向来回在变，所以你就搞不清楚它到底是往哪儿转的。今天就跟大家把它掰开了揉碎了，详细看一看它是怎么转的，怎么绕的。那么好，我们看它这个动作一共就8拍，所以没有那么多东西，但是就是你看起来是非常非常的复杂。我们开始先看脚底下的动作，然后再把方向搞清楚了就没问题了。那么脚底下动作它是这样，蹲下以后它结束在前面这一句，那么这一句它要迈右脚往左面走，但是现在我们右脚已经踩在这儿了，那么我们要把它重心倒过来，所以我们要把上一步再把重心从右脚上倒到左脚上去，然后再去迈这一步。我们这一句的方向一直是不变的，我们就抓住一个重点，就是说不管这个动作怎么变，不管这个往哪边转身往哪绕，不管是迈的是哪条腿，不管是手往哪边伸，我的方向一直不能变。我坐着火车去拉萨，那我就是奔着这个方向走的，这个方向不变就不会糊涂了。那么它开始过来以后，倒好重心以后，迈右脚一步，这都是跑着走的1步、2步、3步、4步，人就转过来了，转到背面来了，然后继续往前面走，1步、2步、3步、4步，继续往拉萨走，5步、6步，继续往那边走，转过身来，7、8，回来，方向没有变，对吧？所以转过来的话，正面的话那就是好，我现在正面的话，那边是拉萨的话，那就是1步、2步、3步、4步，人转过来了，方向还是那面，5步、6步，拉萨在那面，转过身来，7步、8步，是这样的一个方向。所以你看它的，不管你怎么样，我怎么转，我的方向目标没有换过，我的目的地是很清楚的，所以这样的话你就不会混了。这个是它的脚底下的方向，然后它的这个脚底下的步子其实不难，就是右边起脚的话就一直是右脚左脚右脚左脚右脚左脚，一直是这样倒的，所以你不管它怎么弄它都是这样倒的。那你跳的时候跟的时候，你跟着音乐那个点走就可以了。那么我们倒的时候，我们按
它音乐变快了，所以我们按大大大一大二大这样数拍子，那就是脚底下就是一大二大三大四大回来了，方向没有变。这面的话也是一样的，走这个脚一大二大三大四大回来了，所以方向没有变。这个是一个要点。第二个要点就是转身的要点。哎呀，到底是往哪边转身的呀？转的稀里糊涂的。转身很好理解，这个老师他为了让我们训练我们的这个灵活性和方向性啊，转身需要这个什么小脑的平衡的性，他在这一句里让我们左转一次，右转一次，就是两边全部锻炼一次。那么转身也是左转一次，右转一次就完了。所以这个地方转身的时候，看它是一二左转一次，然后还是这个方向走，三四右转一次，回来了就好了。是不是这个掰开了以后就不难理解了哈？方向对，转身知道了，然后脚底下没有，脚底下就是一样的，右脚左脚，右脚左脚啊，右脚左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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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来，简单了啊，这样的就简单了。所以几个要点了，3个要点了啊。一个要点是方向不能变，一个要点是转身2次，左边一次，右边一次。第3个要点是右脚左脚，右脚右脚，左脚始终在轮换着踩点，踩这个鼓点，踩这个音乐的节奏。然后看手的动作，手的动作一开始也糊涂，但是后来一看明白了啊，觉得特别好。这个手是这样我们打个比方，举个例子，你如果是在一个小河边小河、小溪边、小溪里面玩水的时候，比如说你玩水，然后你带了一个长的围巾、纱巾、长的丝巾，然后咣当风一吹掉水里了，然后你得捞它，那个小溪顺着你就流走了，然后你捞它，你怎么抓？你这么抓，你肯定是抓不着的。你这么抓，这水往那边流，你这么一抓的时候，你看你抓的时候，那个水可能一下你就流走了，错过去了。那你怎么办呀？你得这样顺着水捞，你就是容易很多，对吧？所以这个动作就这么想它，这个手打开了以后，你右手右脚捞它，顺着捞，顺着捞，顺着捞，捞起来了以后，哎，这个纱巾已经捞起来了，长纱捞起来了以后，你把水顺手把水甩掉，一直是这样走的，捞顺水把水甩掉，没甩干净，再甩一遍，再顺着它甩一遍，再甩一遍，再甩一遍，把这个纱巾捞上来了，把水甩干净，就把这个动作做完了，对吧？是这样的走的，你看是不是这个意思？可以这样记动作比较方便。打开手，纱巾掉了，顺着水跑了，1、2、3捞上来了，有水把水甩下来，还没甩干净，继续甩，再甩一次，把水甩干净，方向没有变，那么这个手就可以搞明白了吧？好，那么这个动作对于我们有肩周炎的朋友，我本身也有肩周炎，有肩周炎的朋友，我觉得特别好，它的幅度特别大，哗甩开，然后这个拉开了，然后再把哗甩开，然后又拉开一次，所以这个动作特别的拉伸你的肋骨、肩膀，把肩膀绕起来，1、2、3、4，拉出去。拉出去的时候也是特别的抻，所以这个动作对于想要锻炼身体的朋友来讲，这个动作你把它练好了做好了也是非常有帮助的。而且这些动作呢，因为你是要跑起来，你要动作要舒展的做起来，然后做起来以后呢就是非常的漂亮。
可能会有一些难度，因为跑起来不太容易。像我跑的话，我都跑不了那么快，因为它音乐节奏在那儿摆着呢，跑不了那么快。然后你还要抡，还要抻，还要把它抡起来，这个都是非常有挑战性的。但是只要我们一直在动，一直在跳，总会有进步的，然后总会从这个舞蹈里面找到乐趣的。你说对吗？我们今天只是把这一句的半句把它分析完了，那么还有好多句子在后面，那么我们下次再继续来讨论学习。感谢你今天的陪伴，我们下次见。